送李縣歸盤谷序，韓愈啊。太行之陽有盤谷，盤谷之間全金而土肥，草木茂序，居民鮮少。或曰：為其環兩山之間，故曰盤。或曰：是谷也。擇丘而細阻，隱者之所盤旋，有人李縣居之。縣之言曰：人之稱大丈夫者，我知之矣。利澤施於人，名聲超於時。坐於廟朝，進退百官，而助天子出令。其在外，則樹其無羅公矢，武夫前呵，重者塞徒。供給之人各執其物，夾道而疾馳，喜有賞，怒有刑。財進滿前，道古今而譽成德，入耳而不煩。曲微風合，清聲而顰體，秀外而為中。飄輕居，翳長袖，粉白黛綠者，列屋而閒居，杜松而扶持，爭妍而取憐。大丈夫之喻之於天子，用力於當世者之所為也。吾非惡此而圖之，是有名言，不可行而知也。窮居而野處，升高而望遠，坐茂樹以終日，作清泉以自潔。採於山，美可漁；釣於水，鮮可食。起居無時，為色自安。與其有餘於前，孰若無毀於其後；與其有樂於身，孰若無憂於其心。居服不為，道具不嘉，理亂不知，職卒不聞。大丈夫不喻於時者之所為也，我則行之。嗣後於公卿之門，奔走於形勢之途，足將進而自序，口將言而接語，處維護而不受，足刑辟而誅戮。僥倖於萬一，老死而後止者，其於為人，言不超，何如也？昌黎韓愈聞其言而壯之，與之酒而為之歌曰：盤之中，為子之功；盤之土，可以家；盤之泉，可作可園；盤之佐，誰憎之所？妙而深，覺其有用；了而曲，愚往而復。借盤之樂兮，樂且無恙；虎豹遁跡兮，蛟龍遁藏；飲且食兮，壽而康；無不足兮，所望。高吾居兮，沒吾馬；從子於盤兮，終吾生以上陽。